有五个栏位哦，五栏对，五栏里面的话，我如果希望前三栏是一个颜色，后两栏是一个颜色的话，最后结果类似像这样子，有没有看到？那当然你在 Excel 里面很简单嘛，选起来然后换个颜色，选起来换个颜色就好了。可是，在 HTML file 里面呢，怎么做啊？这边的话呢，简单说明一下。我们看简报了其实简报里面呢，我有给各位看到，就是这个，我想好像很多同学自己都把它打开来因为只是跑得比较久一点点OK，那这边的话呢，我们来看一下，这个就是说可以把这个地方这三个 A 当成是 A 的部分的话呢，我要换一个颜色，这三栏为一组，背景色彩为这颜色啊，三个请四个 FB3，其实就是什么呢？黄色的啊。然后后面两组的话呢，是这个颜色，有点像什么绿色嘛那只有第四栏指定为水平置装，所以这边的话最后还有一个水平置装，所以有三个题目要求比如说如果考试的话啦，考 HTML file 的话，那考到这样的要怎么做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 source 部分，改哪些部分第一个 A 的部分各位可以看到，第一个你必须要怎么样呢？加一个current group current group 就是栏的群组栏的群组col 就 column 然后呢这个 span 等于三，就是我们前面三个嘛接下来的话呢我需要一个 bg color 的话就是我们黄色的颜色，然后把它结束掉，结束 column 的 group 那这样的话呢，它自动会知道说你这个地方呢要做一个群组做一个群组，接下来的话呢后面的话呢也是 column group。span 2，然后呢，颜色是第二个颜色绿色，然后呢，并且做什么呢？做一个 column 的一个align 然后呢等于 center，然后这个地方的话是一个 column 那也就是说呢，我们在第二个群组里面有做一个栏的对齐，把栏位的对齐，然后也是结束这个 group，那这样的话呢，我们秀出来各位可以看到，主要把前三个用 column 的 group 它自动会帮我怎样呢？这个栏，那特别注意写的位置一定要在 table 的下方，他才知道。如果你写在 tr 的，你们也可以这样把这几个把它搬到 tr 里面，结果又不一样所以位置很重要主要是加这几个部分。我想各位也试试看，最后秀出来，这对齐方式我们看一下这个，我来看一下程式码，我直接来看这个 source 部分，我会比较清楚一点。这边的话呢，我们可以看到这边我多了一个这个那它因为我必须给的是什么呢？因为刚刚我要求的部分是这个地方有没有 C 的部分是只有第四栏指定水平置装，有没有？就是这一栏我要水平置装，那这一栏的部分的话，里面会有几这个 B 的群组里面有几个 column，两个对不对？所以我第一个 column 有指定，第二个 column 没指定的话，它还是什么？还是靠左嘛，对不对？所以呢，我要写这样的程式的话，就必须在这个 group 里面有两个 column，第一个 column 要置装，第二个 column 没有东西，表示怎样？用预设的就好了。用预设的就好了不过我不确定说，如果你把这个把它拿掉的话，它会出错。如果把这个拿掉的话也许它就两个当成就是等于是两个 column 都置装同样的这个我想各位也可以 try 一下了，因为这部分的话是标签的部分。OK，这个问题蛮好的。好，把画面先还给各位一下试试看